过那一次，好伤心哦，就离家出走了。然后我爸就一直跟在后面，我就愤怒的在前面走，然后就翻进了一个小公园，我爸一跟人不见了，回家跟我妈妈说被那个冷冻车的人给劫持走，因为那时候有传说嘛，就说那种抓小孩然后把小孩放在冰柜里面，就那种冷冻车就运走了。然后后来据说我妈妈是那种特别坚强的那种铁女人，然后妈妈哭得一塌糊涂。然后实际上我就翻进了那个小公园，就在那个小鸭子的那个摇篮里面就睡了，睡一会儿，然后看看我爸不见了，我就到同学家了。那大概3点多吧，我那个同学的妈妈可能给我妈妈打电话，他们过来接。然后我就记得他们把我接回家的时候，把我包在一个那个毯子里面，然后我那时候觉得还挺好的呢。对，其实因为其实可能我们像我们的那个家庭，其实父母就是他们表达爱的方式其实很少，就是比如说肌肤之亲啊，或者比如说特别温柔的那种表达过。然后我那次就感觉到，哦，原来我爸我妈真的挺爱我的，我不是捡来的。之前老觉得管得特别严嘛，然后老觉得说好像得到的爱比较少。我其实有好多年都没回家过年，所以一直到我想七届那一年，就是湖南卫视办那个晚会，然后他们偷偷的跑到我家去采访我父母什么，我都完全不知道。然后我那天一看完，我就真的失控了，因为特别难过。因为我爸爸就说，可能每年他们都会就知道我要回来，一开始啊就特别高兴，就大准备一番，然后回来一个电话说不回来了，他们就特别失望。所以我当时我说是这样的哈，因为我老觉得说他们好像觉得回不来无所谓。然后其实上我觉得可能这就是父母的爱吧，他们总希望你按照自己的意愿去生活，希望你飞得更高，飞得更远，然后变得更强壮，然后变得更有本事。我觉得他们从来不会把这种多愁善感流露出来。爸妈通常会准备着啥在家里等你啊？他们都会知道我喜欢吃那个，我们有一种叫芋饺的东西，嗯，做起来其实非常复杂，需要用把芋子全部拍碎，然后跟那个淀粉和在一起，然后做那个馅儿也是可能要炒5-6道，因为各种的那个豆腐丁儿啊，什么蘑菇丁儿啊，肉丁儿啊，葱什么葱花什么全炒在一起，然后最后再包完以后再煮。然后我想呢，最少需要6-7个小时才可以做完的。然后他们一般都会知道我要回去，然后就一天就基本上在忙这个事情了。那你去北京那个时候是我听说是还跟父母撒了个小谎啊。大谎啊，大谎、啊、对对对，真的是一个很糟糕的谎言。张建初到底向父母撒下了怎样的弥天大谎，又有何离奇的求学经历，稍后回来。